你这心是真黑啊，只收30块钱。我心是白的。你们俩站住，干嘛去？车间里面太热了，我们出来透透气。不是开了有空调吗？没有开，哪开了？你看我这满身都是汗。谁说的？别人都干得像你们干不了吗？啊！你们两个能干就干，不能干走人。不干就不干。不是干嘛的？你们俩怎么把工作服往地上扔？那个徐总，你听我说一下，这个新来的主管他不开空调。不开空调？对，车间空调没开吗？你是谁呀？我是谁？我是这个公司的老板，你说我是谁啊？没见过你啊？你来了多久了？没有2、3天了。你2、3天没见我很正常啊。我姓徐，双人徐，徐国兴，听明白了没有？你这样啊，你们2人就说这个怎么能把衣服往地上扔？什么事情可以好好说啊，好好解决，对不对？那怎么不上班跑出来干嘛呢？那车间里面不开空调，太热了，我们说出来透透气，这主管不让。车间空调都没开，我们2个没交钱嘛，就没给我们开，然后还在线上经常为难我们2个。没交钱？对，不是，我怎么听不懂这个话呀？什么交什么钱？就开空调要交钱，我公司什么时候开空调要交钱了？这主管让交的呀，要交多少钱啊？每个人30块。每个人30块钱。嗯，你姓什么？姓刘。车间就说这个空调一个是没开。没有，徐总，我跟你说，这空调开了。你听我讲，我先问你，空调第一个没开，第二个有没有收钱？为什么别的员工能干得下，他们能干不下？再一个，我没有收钱。确定没收钱啊？对，那是他们自己跑下来的。你这样啊，那个你们2人跟我去车间，我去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开，这是一个点。第二个，我了解一下车间到底有没有被你收钱。走。哎，徐总，干嘛呢？确实收了。什么？收了？什么叫确实收了啊？刚刚为什么不承认？你姓刘，刘主管是吧？是。来了2、3天就做这种事情啊？我问你，您是怎么到我公司的？我是自己面试的呀。自己面试的？对。你以前有做过主管吗？有啊。我感觉你不像做过主管的样子。做主管有时这么管员工的，对不对？那他们自己流水线跟不上，就跑下来了。现在没有纠结这个点啊，流水线跟不上，你主管你干嘛的？你不会教他们的，你是他们直接领导，听明白了没有？我现在纠结的不是这个点啊，这个点回头我再处理。他们俩有没有交钱？没有。其他人呢？其他收了。你大概收了多少人钱？50个人的。50个人？对。我车间总共200个工人，你们知道我们车间其他同事都有没有被交钱？都交了。都交了。对，就我们2个没交，差不多都交了。我车间200个工人啊，他们2个没交，198个都被你收了。你是真行啊！我跟你讲，你是真行啊！谁给你的权利啊？利用自己的这个职务中饱私囊啊！我那不是也是为工厂着想吗？我这么大公司要你去着想啊？我要你着想什么啊？就让你去收钱啊？我问你这个事情怎么处理？要不下个月工资发给我们补上呗？什么下个月工资发给我补上？在下午5点钟下班之前，必须得把我钱全部补掉。我这里刚上2天班，哪里钱？没有钱。那我就把你送进去。你今天下班之前用什么办法？必须得把产线收的钱全部退掉，而且要给我双倍退回去。为什么要双倍退呢？你不要问为什么，你收钱的时候怎么没有问为什么？我只收了他们30，我为什么要双倍退？你这心是真黑啊，只收30块钱。我心是白的。你什么心是白的？你不要跟我在这里叫嚣。你心是白的，你就不可能去收钱，这种话怎么能说得出口？你们俩先到车间去，把衣服穿着。我先跟你们讲一下啊，有什么事情以后可以直接到办公室找我。像这种事情，那为什么不向上面去反映呢？先去车间去，然后空调呢，我回头叫人打开，这是一个点。第二个，以后无论是发生什么事情，可以直接到办公室找我去，对吧？我办公室就在隔壁，把衣服穿着，先上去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徐总，我们下次注意。你们先去。刘主管是吧？你不认识我很正常。我跟你讲啊，我们工厂凭什么能开这么多年？靠的不是你，不是我，靠的是跟着我辛苦打拼的兄弟们。没有他们，哪来我们呢？你让他们这么热的天，在车间这么多号人，不开着空调怎么干？万一哪一个员工中暑了，这个灯你能不能担当得起？担当不起。你不要说你担待不起，对不对？连我都担待不起啊！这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情！上一个主管是怎么走掉的？你可能想不起来。上一个主管也是因为这个问题中饱私囊，利用自己职务去收钱。你现在又跟我犯同样的错误，我真不知道啊！你是凭什么关系能面试上我的公司的？回头我人事部门我还去查一下，我看看到底是谁把你给招过来的？你是凭什么东西，凭什么能力进入到我公司的？
我刚讲的2个点听明白了没有？第一个，那个把他们的钱双倍退回去，这个事情呢，我就跟你这么算了。那我现在没有啊。我不会去报警，你听懂了没有？双倍退掉这个事情就我们公司内部处理掉。第二个，你把你这个工作辞掉吧，我公司我养不起你这种大神。我如果说公司有你这种人在，我公司迟早被倒闭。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今天下班之前必须得把钱全部退回去。如果说没有退回来啊，我只能说我想办法，下班之前能退多少就算多少。没关系啊，我不管你想什么办法，下班之前如果说这个钱没有到他们那里去，那这个事情啊，你就等着法律处理。